从十七岁正式退伍，整整八年时间，杨坚在幼小公伯这个位置纹丝不动。自认自命不凡的杨坚有点坐不住，为什么命运如此捉弄他？是什么导致杨坚在如此漫长的岁月里始终没有得到提升？这八年的磨难对杨坚又意味着什么？中央民族大学历史系蒙万副教授做客百家讲坛，为您讲述系列节目《大隋风云》上部第三集《坎坷仕途》。杨坚步入仕途的第二年，又迎来了人生中的一件大事。他父亲杨忠的老长官独孤信看中了他，决定把自己的小女儿独孤伽罗嫁给他。独孤信是西魏的八柱国之一，地位比杨忠还高。有这样的一个岳父做靠山，杨坚的背景就更硬了。可以想象，杨坚的仕途应该是一帆风顺，步步高升。但是就在杨坚憧憬着自己光明的前景时，一个重大的政治变故发生了。西魏政权突然被北周取代，西魏从此在历史上消失。那么这是怎么回事呢？它将给杨坚带来什么影响？中央民族大学历史系蒙万副教授做客百家讲坛，为您讲述系列节目《大隋风云》上部第三集《坎坷仕途》。这还得从宇文泰说起。宇文泰嘛，他是西魏的权臣，从535年就开始执掌西魏朝政，为西魏的生存和发展建立了汗马功劳。但是呢，到556年的时候，宇文泰去世了。那既然西魏的江山都是宇文泰打出来的，宇文泰当然希望自己死后他的儿子能接班。接班干什么呢？接班当权臣。可是放眼望去啊，自己的儿子都比较年轻，宇文泰唯恐这样的兵荒马乱的年代，这些年轻的儿子们不服众啊，不能够维持局面。怎么办呢？想来想去啊，宇文泰只好把自己的儿子托付给侄子了。他托付的这个侄子就是宇文护。宇文护当时44岁啊，正是年富力强。宇文泰呢，希望侄子宇文护能够辅佐自己的儿子，接着给西魏当家。那宇文护接受了这个使命了，他也就想了，他想什么呢？他想啊，宇文泰要是皇帝也就罢了，老皇帝死了，小皇帝接班，谁也说不出什么来。问题是，宇文泰他只是一个权臣呐，权臣，权力最大，不还是一个臣吗？一个权臣死了，想让儿子接班当权臣，这个呢，宇文护觉得有点名不正言不顺，他怕有人造反，有人不服气，怎么办？想来想去，宇文护啊，索性一不做二不休，直接把西魏的皇帝给废了，就辅佐着宇文泰的儿子当上了皇帝，而不是当权臣。那与此同时呢，西魏也就变成了北周了。那这样一来，谁要是再敢反对这个年轻人，那就是犯上作乱，就是以臣反君，谁让人家已经有皇帝的名分了呢？这样的做法看似鲁莽，但实际上倒是快刀斩乱麻地解决了问题。从这件事儿就可以看出来，宇文护是一个相当有韬略的人。那么宇文护非常有韬略，他也辅佐着宇文泰的儿子当上皇帝了。那他想干什么呀？他就想当权臣了嘛，他就想给这个年轻的皇帝当家了嘛。可是他想当权臣，这个年轻的皇帝像天下所有的皇帝一样，不想失去权力。怎么样？那这一来，宇文护和皇帝的斗争就开始了。那就是在这种背景下，杨坚接受了他人生中的第一个正式任命，
就是来自于中央政府的任命，任命他为什么呢？任命他为右小公伯。右小公伯是管给皇宫宿卫的。那么这个职务好不好呢？这个职位太好了，因为是主管皇宫宿卫嘛，是靠近皇帝的，算是皇帝的近侍官，所以呢升迁非常快。但是啊，这个职位也有他特别尴尬的一面，因为他虽然工作对象是皇帝，但是他的直接领导是天官大冢宰，而当时担任天官大冢宰的正是权臣宇文护。也就是说，这个职位就把年轻的杨坚给搁在皇帝和权臣之间了。那杨坚一接到这个任命，是倒抽了一口冷气呀，这不是让他为难吗？那么这个任命是给谁给他的呢？恰恰是宇文护给他的。宇文护想干什么？宇文护啊，这个呢，其实还是想拉拢杨坚父子。为什么拉拢杨坚父子？因为杨坚的父亲杨忠是老一代中的实权人物，而杨坚呢又是少年新锐，宇文护为了自己以后能够长久的专权，是非常需要拉拢人才的。怎么拉拢杨家？现在杨坚刚刚踏上仕途，给他一个美差，让杨家父子从此对自己感恩戴德，这不是一好事吗？所以呢，宇文护基于这样的考虑，把右小公伯这样一个升迁很快的岗位就安排给杨坚了，希望杨坚领他的情。那么这个交情杨坚到底要不要领呢？杨坚也为难。为什么为难？一方面他要考虑宇文护是当时的权臣，炙手可热啊，跟着他看起来是很有前途的，但是另外一方面他还得要想，宇文护毕竟是个权臣，以臣领君能不能长久呢？再说了，宇文护当时为了专权呢，杀了一批老人老臣，其中有一个被逼致死的人就叫做独孤信。那我们也知道独孤信是杨坚的岳父嘛，这样一来呢，裹一层加一层，两重考虑。你说让杨坚死心塌地的去投靠宇文护，他还真下不了这个决心。那左右为难呢，在政治上嘛，往往是屁股决定脑袋的呀。啊，怎么办呢？他自己拿不定主意了。杨坚这时候啊，就想，爸爸杨忠半生戎马，在政治圈里摸爬滚打，不如问问他吧。那问杨忠了，杨忠怎么给儿子出主意？杨忠说了一句最贴近人情，因此也就是最睿智的话。杨忠说呀，两姑之间难为父，入其物啊。什么意思呢？在两个婆婆之间最难当儿媳妇了，你还是别轻易投靠吧。好，这句话把杨坚给说服了。啊，杨坚呢就从此决定。决定什么呢？决定装傻。这个任命接受不接受？当然得接受。但是接受之后呢，并不表现的对宇文护感恩戴德，而是做出一副不冷不热不急不离的样子。那这样宇文护的目的没有达到啊，从此就开始恨杨坚了嘛。恨杨坚就给杨坚小鞋穿了啊。杨坚接到这个右小公伯任命的时候是在557年，八年之后到565年，他还在这个小公伯的位置上纹丝没动。那我们刚才讲这个位置本来应该升迁很快的呀，当年他的同事很多已经平步青云了，而他还在原地踏步，难免内心觉得很失意。就在杨坚越来越焦躁越来越苦闷的时候啊，事情有了转机了啊。在565年，可能还是因为杨坚的背景太硬啊，不得不给他放一个合适的位置。这一年呢，杨坚就终于晋升为大将军，出任随州刺史了。随州就在现在湖北的随州嘛。对于西魏来讲，这不是一个特别重要的地儿，但是呢，能够离开沉闷的京城，能够接受一个新任务，杨坚还是欢呼雀跃的，充满着梦想就去了。也想建功立业，可是没想到呢，
命运之神又一次跟他开了个玩笑。没过多久，他又被召回京城了，别在随州待着了，重新等待任命吧。所以说他在随州想建功立业也没建成，虽然说在随州没待多久，也没干过什么事儿，但是啊，杨坚在随州还是有特别重要的收获。他收获了什么呢？他收获了一个朋友，还有收获了一颗野心。他收获的这个朋友是谁？这朋友名字叫做庞晃啊。怎么认识的呢？当时杨坚不是去担任随州刺史吗？随州是隶属于襄州总管府的麾下，而当时的襄州总管府总管名字叫做宇文直。杨坚这个随州刺史一上任，就先按照惯例去拜访自己的上司襄州总管府总管宇文直去了。宇文直是何许人呢？宇文直就是刚才我们提到的这个权臣宇文护的亲信，眼高于顶啊，没有把杨坚放在眼里，跟他敷衍了一下，然后就拉倒了。过了几天呢，又按照惯例派自己的一个下属去回访杨坚。那他派去回访的这个人就是庞晃。庞晃别看是宇文直的下属，跟宇文直为人可不一样啊。他其实是一个很有胆略的人，但是呢一直命运不济，所以虽然年纪一大把了，官儿没有坐上去，还是屈居人下。宇文直派他去啊回访杨坚，他去了，一看见杨坚，庞晃就觉得呀，这不是一个凡人。从此呢就跟杨坚倾心结交。后来杨坚不是没过多久又回京复命去了吗？从随州回到当时的京城长安，还是要路过襄州总管府。他路过襄州的时候，这个庞晃啊又专程来给杨坚饯行。杨坚心里也很温暖呐，两个人呢就一块儿喝酒，喝了整整一夜的酒。眼看着外面天光都泛白了，两个人也都喝得晕晕乎乎的了，舌头都大了。这时候呢，庞晃忽然就凑到了杨坚耳边，跟他说了一句话，说公相貌非常，名在屠戮，九五之日幸愿不忘。什么意思？你长得有非常人之表，你以后肯定是要当皇帝的，您当皇帝那天别忘了我呀。那这句话可是犯忌讳的话呀，那皇帝在京城好好的待着呢，你忽然说别人以后当皇帝，所以杨坚一听酒吓得醒了一大半啊，赶紧说何妄言也，你瞎说八道什么呢？可是正在他这么说的时候呢，外面呢一只公鸡喔喔啼叫，干嘛呀？雄鸡报晓啊。杨坚听到雄鸡报晓，正值这句话话音刚落之际，就不免心中一动，就跟那个庞晃讲说，这样吧，你呢拿箭射一射这只鸡，如果把这鸡射死了，那我就相信你这句话，以后我要真的是大贵了，你持箭来见我作为凭证。庞晃一听，二话没说，挽弓就射，一箭就射死了那只雄鸡了。一看这种情况，杨坚也是抚掌大笑，说看来啊，这真是天意啊。一高兴把自己两个贴身婢女送给庞晃了。那听了这个事情啊，这不是故事，这是真事啊。听了这个真事，大家有什么感觉啊？是不是觉得这两个人都不太正常啊？真是不大正常啊。你想议论改朝换代，这可是要掉脑袋的事情啊！庞晃怎么说的这么轻易呢？而且杨坚当时刚刚20多岁，官职也不高，社会影响力更是谈不上大，庞晃怎么就看中他了呢？难道真的是他有非凡之表吗？庞晃我们感觉不大对劲，那再来看杨坚也不大正常啊！人家庞晃敢说，你就敢听敢信呐？你以为自己是谁呀？改朝换代难道真就那么容易吗？我们今天不免产生这样的疑惑呀，这两个人怎么就觉得不太对？怎么解决这个疑惑？那我们就要看当时的时代背景了。要知道魏晋南北朝时期呀，就是从五胡十六国开始吧，王朝更迭呢就特别的频繁。
每一个王朝时间都长不了，宫廷政变呢，权臣篡权呢，简直就像家常便饭一样啊。所以在当时人心目中，只要你有本事，或者只要你兵强马壮，就有可能当皇帝。人们对每个王朝的忠诚度是非常低的，所以在这种情况下，一旦不太得意，或者自己就想造反，或者自己没有太大本事，就想鼓动别人造反。庞晃就是这样的一个人。那庞晃鼓动造反，他为什么就鼓动杨坚呢？是不是他特别会看相啊？我觉得呀，一方面可能杨坚长得确实是看着比较威猛，威猛比较有出息，另外一方面，或者说更重要的是，庞晃看中的恐怕不是他这个人的长相，而是他的家世背景。杨坚是什么样的家世背景啊？那是十二大将军之子啊，和西魏北周的皇帝都出身于同一个集团呢，关陇贵族集团呢。这个集团里皇帝轮流坐好像是家常便饭，所以庞晃呢是基于他的身份做出了某种预言，而杨坚呢也恰恰因为本人具有这样的身份，所以才有这样的野心，所以庞晃敢说，他才敢听敢信。那就这样呢，在庞晃的鼓动之下呀，杨坚就带着某种憧憬回到长安了。虽然说此前有点坎坷，但是此后没准就高贵了。可是回到长安之后呢，那个政局啊，兜头就给他泼了一盆冷水。为什么呀？还是宇文护专权嘛。自从宇文护掌权之后，皇帝都换了三届了，但是人家宇文护的地位一点都没有撼动，长安还是宇文护的天下。杨坚回来之后还得受排挤，还得受气。那在这种情况下，杨坚也觉得很绝望。这还不算，更倒霉的事发生了。568年杨坚的父亲杨忠去世了，那是一棵大树倒了呀。杨坚一下子觉得没有靠山了，本来就招宇文护的记恨，现在没有靠山，更是前途渺茫啊。庞晃不是说他要大贵吗？现在这个贵怎么还不来呀？就在这种心情之下呢，杨坚呢就开始频繁的跟一些术士来往，招人算命。当时有一个著名的术士叫来和，杨坚呢有一次就把来和请到家里来了，跟来和神神秘秘的讲啊，说我这个人有个特异功能啊，我只要听见人的脚步声，就知道来者是谁，这是不是好事啊？来和说这是好事啊，您不光耳朵这么好，你眼睛还特别好，你都没有注意到吗？说公目若鼠星啊，无所不照啊，当王有天下。你这个人眼睛就像星星一样，能够照亮整个大地，所以以后你一定会当皇帝的。那来和这么一安慰呢，杨坚又觉得心里头宽慰了一点。以后当然他不断的找术士，术士嘛就像现在算命的一样啊，有的是专门给人说坏话，还有一些是专门给人说好话，反正他就看你愿意听什么了啊。听的话越来越多，他觉得踏实了一点。什么大事呢？北周武帝把宇文护给杀了。北周武帝又是谁呀？北周武帝就是北周的第三任皇帝了啊，他的名字呢叫做宇文邕。他能当上皇帝其实全拜宇文护所赐。为什么呢？他本来是宇文泰的第四个儿子，轮不到他当皇帝的，但是因为宇文护此前杀死了两任皇帝，才把他从儿子堆里扒了出来让他接的班啊。那这又是怎么回事？咱们稍稍讲一下宇文护和前面两任皇帝的斗争啊。我们前面不是说过宇文护废掉西魏皇帝，拥立了宇文泰的儿子当北周皇帝吗？这个儿子呢是宇文泰的嫡子，就是皇后生的儿子啊，他呢叫做宇文觉，在历史上称为周敏帝。宇文护拥立了周敏帝，自己想帮着周敏帝当家，但是周敏帝不干，两个人发生了尖锐的冲突，后来宇文护一不耐烦把这个周敏帝给毒死了，这是第一代皇帝结束了。
把第一任皇帝结束了之后呢，宇文护啊又拥立了宇文泰的庶长子当皇帝。这庶长子啊，名字叫做宇文毓，历史上称为周明帝。让这个周明帝当皇帝了，那宇文护仍然想自己给他当家。没想到呢，这周明帝呀、啊、也是一个有血性的人，当了皇帝就开始跟宇文护斗，斗了三年，宇文护又不耐烦了，又把周明帝给毒死了。这时候再啊扫视一下宇文泰的儿子，就看中了这个排行第四、年仅17岁的宇文邕了，觉得这孩子还比较老实，就拥立了宇文邕当皇帝。那这就是北周武帝。当然拥立周武帝之后，宇文护还是继续专权。那周武帝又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呢？周武帝宇文邕啊，是一个相当有智慧的人。他不平凡表现在哪儿？他的不平凡之处就表现在，虽然他和两个哥哥一样也想结束宇文护的专权，但是他不着急。他懂得时间可以解决好多问题，他知道慢慢来。怎么叫慢慢来呢？他解决宇文护啊分了两步。第一步呢，他是韬光养晦。怎么韬光养晦？周武帝一上台就先表现出一副对政治不感兴趣的样子，任由宇文护专权，麻痹他啊。任由他专权还不算，这个周武帝啊还对宇文护表现出一副毕恭毕敬的样子。当了皇帝之后，他就发布诏病啊，他说大冢宰晋国公亲则义坤，任当元辅，自今诏告及百司文书，并不得称功名。什么意思呢？说晋国公宇文护，那从亲戚角度来讲是我哥呀，堂哥嘛，那从国家这个角度来讲呢，是我们国家的首辅啊，所以不论从哪个角度讲，我们都应该尊重，因此以后所有的官方文书都不能直称宇文护的大名。这叫什么呀？这不叫战败不明吗？这是中国古代能够给一个大臣最大的荣耀了。战败不明还不算，每次啊宇文护在宫里头和周武帝相见的时候，周武帝总是主动站起来跟宇文护说话。那皇帝见大臣站起来说话不太合适，周武帝呢还自己给自己这种行为做出辩解。他说呀，宫里吧是家人活动的地方，宇文护不仅仅是啊这个国家的首辅，他还是我大哥呀，我见到我大哥站起来说话，谁能把我怎么样啊？这是应该的嘛。讨好宇文护，讨好宇文护还不算，他还要讨好宇文护的家人。当时呢宇文护的母亲呐、啊，做了北齐的俘虏，而且一做俘虏就做了35年，很不幸35年啊都在人家那边，后来好不容易通过外交斡旋给放回来了。放回来宇文护是孝子啊，想着母亲在敌国肯定受了不少的苦，就想补偿。那他的这种心境呢被周武帝看在眼里，记在心上了。所以啊周武帝对这个老伯母是非常的恭敬，非常的孝顺，每次逢年过节都去先拜见这个老伯母啊，对这个老伯母伺候的比对自己的亲生母亲北周皇太后还要周到。那宇文护一看啊周武帝这样对待自己的母亲，也很感动，慢慢的呢就对周武帝放松了警惕了。那么周武帝这样忍气吞声，忍辱负重，一共忍了多少年呢？整整12年呢、啊、忍者神龟呀、啊、他这样有什么好处啊？两个好处。第一个好处，让宇文护慢慢的放松警惕啊，让他对自己不再有戒心。第二个好处，他这是惯着宇文护啊，任凭宇文护专权，任凭宇文护狂妄自大，任凭他去树敌呀、啊。等到宇文护对他的戒心慢慢的降低乃至消失，等到宇文护树敌越来越多的时候，周武帝该使第二招了。第二招是什么？第二招叫出其不意，攻其不备呀、啊。我们刚才讲啊随州，就是讲杨坚的经历的时候，不是讲过宇文护有一个亲信叫宇文直吗？
这宇文直呢，一方面是宇文护的亲信，一方面他还是周武帝的同胞弟弟、亲弟弟，跟两方面都有关系。那他本来是投靠宇文护的，可是在572年呢，他因为打仗失利被宇文护责怪免了官了。那从此他就恨了宇文护了，他恨宇文护，他就投靠自己的亲哥哥周武帝了。那周武帝一看敌人内部出现裂痕了，可以动手。怎么动手呢？这年春天啊，这个宇文护啊从同州回到长安，那周武帝呢照样恭恭敬敬客客气气的去迎接他啊。迎接回来之后呢，两个人就一同去拜见周武帝的母亲皇太后啊。一边走啊，周武帝就一边跟宇文护讲说，皇太后春秋高，颇好饮酒，虽屡见未蒙垂纳，胸襟入朝，愿更其情。什么意思呢？皇太后就是周武帝的母亲，她说呀，我母亲老人家呢年纪越来越大呀，反倒越来越爱喝酒了啊，这对身体多不好啊，我是劝了若干次啊，可是母亲不听我的。大哥，您在我母亲面前比我可有面子多了，您帮我劝一劝吧。宇文护说，帮你劝一劝可以呀，可是你劝不听，我劝他怎么就会听呢？啊，周武帝说呀，我已经想好了。说着就从怀里掏出一篇酒告来。酒告是什么？酒告是上书中的一篇嘛，是当年周公写的啊，让大家不要喝酒的这么一篇文书。周武帝把这个酒告交给宇文护，说等一会儿啊，你拜见太后的时候，你什么也不用说，你就对着他读这个酒告，让他内心产生惭愧感，这样可能慢慢就戒酒了。宇文护一听呢，挺好啊，这也不是什么难事，就照做了。见到皇太后呢，宇文护先拜见，拜见完了怎么样，他就坐在椅子上了。每次拜见皇太后他都坐着，他坐着呢，按照惯例周武帝就站在他旁边恭恭敬敬的侍立。好，这时候宇文护拿出这篇酒告来了，照着上面的字儿就念，还没念出几个字来，他身后的周武帝忽然拿起一挺，拿起这个玉挺啊，照着他的脑袋就砸下去了。一砸，把这个宇文护就从椅子上砸倒在地上。倒在地上怎么样了？没死，又挣扎过来了，就在那儿挣扎。那这时候周武帝着急啊，赶紧命令旁边的心腹宦官拿剑就砍。可是宇文护呢，平常威风惯了，这宦官也怕他，就心慌手软，这剑砍是砍了几下，没有一下砍到要害地方的。这宇文护又在摇摇晃晃，就要往起爬，要往出冲。那如果真是让他逃脱了，可就麻烦了，因为宇文护是有实力的人呐，外面就有他的人呐，那这时候就可能引起宫廷政变，可能引起流血冲突啊，怎么办？我们刚才不是讲宇文护有一个心腹宇文直投靠周武帝了吗？宇文直当时就躲在宫里当预备役队员呢，一看前面搞不定了，他出来拿起大刀，一下子就把这个宇文护给砍死了。那就这样呢，杀死过两代皇帝的权臣宇文护终于自己命丧黄泉了，周武帝从此大权在握，成了北周的真皇帝。那消灭宇文护的势力啊，对于北周政局来讲可是一件大事儿。从此北周就摆脱了权臣专权造成的政治乱象，可以在一代英主周武帝的领导下一心一意谋发展了。那这件事能够做成，谁最高兴？当然周武帝最高兴，第二高兴我看就是杨坚了，因为这么多年一直是宇文护在压制着他呀。现在呢，宇文护死了，周武帝会对他怎么样呢？杨坚也是拭目以待呀。那么经过一番观察呀，杨坚就发现了，这周武帝可真不是一般的皇帝，真了不起。怎么了不起呢？刚刚啊，自己亲政，他就接连办了三件大事。哪三件大事？第一件，整军。整军怎么整？周武帝连续颁布两个著名的啊诏令。第一个诏令叫做改诸军军士为士官，什么意思？从此军队的战士改名了，不叫军士了，
叫士官了。有人说这有什么了不起的呀，那还可以叫别的呢，这个太了不起了。因为啊，原来呢，北周的这些军士，北周的这些士兵都是直属于本军的长官的。那样一来，将军们的权力就特别大呀，手里都有武装啊，常常抗上啊，连皇帝都奈何不得。现在改名叫士官，谁的士官呢？皇帝的士官呢？所以这个改名不是一般的改名，他是把军队的性质给改了，从各个军阀手里给捞出来，捞到皇帝的手里了。从此皇帝才是军队的第一号领导，也是唯一领导。那这样一来，皇帝对军队的指挥权就大大的加强了，这是加强皇权的一个表现啊，也是他整军的第一步。整军的第二步是什么呢？第二步啊，是命令啊，诸军呢募百姓充之，除其县籍。什么意思？百姓在当时就指汉人百姓，也就是说从此汉人可以当兵了。这个诏命啊，可太重要了，因为从五胡十六国以来呢，少数民族政权全都实行部落兵制，也就是说只有本民族的人才能当兵。那这样呢，一方面是维护本民族的人的特权，另外一方面呢，也是借此压制汉族以及其他的少数民族。那在当时汉人是没有当兵的资格的，现在周武帝说了汉人可以当兵，这是什么呀？一箭双雕啊。第一，他把兵源问题给解决了，毕竟在当时的关中地区，汉人还是人口的主体，从此汉人可以当兵，兵源没有问题了。第二，他解决民族问题了。那以前如果说只有少数民族当兵，汉人不能当兵，不能成为国家柱石的话，汉人对这个国家有没有认同感呢？那是没有强烈的认同感的呀。现在汉人可以当兵了，不再是二等公民了，内心非常的感动，踊跃参军，很快汉人的军队就成了北周军队的主体了。那这样一来，不仅军队的主体力量变了，这个政权的性质都在慢慢的发生改变。此前他只是鲜卑人的镇压工具，但是从此以后，他逐渐要变成鲜卑人和汉人共同的国家了。这不就解决了一个大的民族问题吗？这是我们讲周武帝做的第一件事，整军。那么周武帝做的第二件事是什么呢？是找钱。怎么找啊？从佛寺里找。具体说来呢，就是没收寺产，销毁塑像，勒令和尚啊，当然还包括道士，一律还俗。有人说这跟找钱有什么关系啊？太有关系了。因为当时啊，身处乱世嘛，老百姓内心比较苦闷啊，就非常虔诚的信仰宗教，特别是信仰佛教。在这种背景下呢，寺院就大肆的扩张。扩张到什么程度？北周只是关中一隅之地，就有10000多寺院，有100万多和尚。这是多庞大的数字啊！另外的每个寺院还有大量的土地和大量的依附人口，这不是与国争利吗？周武帝不允许这种事情发生，这是第二件事。那么第三件事呢，叫远交近攻，努力搞和平外交。跟谁和平？跟北齐和平吗？跟北齐是和平不了的，那跟谁和平？跟北方的突厥以及江南的陈朝搞和平外交。那大家一听说和平，和平应该很容易啊，不打仗不就和平了吗？还真不是那么容易做到的事儿。咱们就讲怎么样跟这个突厥搞和平外交吧。当时周武帝为了和突厥建立良好关系啊，除了纳贡之外啊，不停地给人家钱，还努力地争取娶突厥的公主。经过千辛万苦的努力，终于娶到了突厥的公主阿史那氏。那么周武帝进行这么一连串的改革，他是要干什么呀？当时谁都看得出来，他这是把枪口对准北齐了。这么多年，从东魏西魏开始，东魏就压着西魏打，北齐压着北周打，现在呢，
周武帝他想把这个局面给搬过来了，他想雪耻了。当年宇文护的母亲都能在北齐当俘虏35年，这是国耻啊，现在他要雪耻了啊。那么一看周武帝在这励精图治，想要开始进攻北齐，那杨坚是什么心情啊？杨坚也是摩拳擦掌啊。到杨坚毕竟是武将之子嘛，虽然他在此之前从来没有带过兵，没有打过仗，但是他既然已经继承了父亲隋国公和大将军的身份，他就要继承父亲的使命啊。那现在呢，在周武帝的领导下，他终于有建功立业的机会了，杨坚怎么能不激动啊？那我们知道有一句话叫好事成双嘛，就在杨坚心情日渐开朗的情况下，又一件大喜事降临了。什么喜事呢？就在建德二年，也就是公元573年，周武帝为他的太子宇文赟纳妃，娶的就是杨坚的长女杨丽华。杨坚和周武帝一下子成了亲家，那这样一来呀，杨坚的身份可提高了不少啊。现在他不仅是隋国公，是大将，他还是皇亲国戚，这才是真正的位高权重，与国休戚啊。那么接下来这个国家还有他本人又会经历怎样的历史变局呢？请看下集。南北朝时期，北方存在着两个对立的政权，北齐和北周。由于实力悬殊，北周长期受到北齐的压制，但是到了北周武帝时期，情况就发生了变化。经过周武帝的励精图治，北周逐渐占了上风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北周武帝决定讨伐北齐，统一中原。那么在这场战争中，谁是最后的赢家呢？杨坚的命运又将怎样？敬请关注系列节目《大隋风云》第4集《权威镇主》。